但是我们也是顺便再提一下规则，这个规则到底在一会儿能不能生效，就得看比赛怎么打了。九十分钟打平，直接点球。埃尔克森自己带，再给到中间，迪亚曼蒂再给埃尔克森，刚说完，那边赵琳在传门前打进了。刚说完这个规则球进了。约翰冲，这是他在加盟广州恒大之后，正式比赛里面的第一个进球。因为跟汉堡的这个商业性比赛，这个就不算了。这场比赛我们就不去考虑，不去统计了。这是他在加盟广州恒大之后正式比赛的第一个进球。因为在周中联赛当中呢，是迪亚曼蒂和荣浩的进球，帮助恒大击败上海绿地申花。赵琳这球，他用左脚来传啊，左脚来传的这种力量的掌握还是掌握相当好。这我觉得他也可以打，其实他自己也可以打。传的这下感觉就球到郜林面前的时候还有一些弹弹跳跳，可能传的这下。